老花一每字一答，回答一下臭宝们的氧化问题。第一个患者说：“老花一，那个佛手叶子全掉了，你看看咋回事啊？河南的室内，这个呢不排除是冷了吧？像佛手这种呢，它就是喜欢温暖。你如果说家里边冷，15度以下呢就开始不长了，10度以下就开始掉叶子了，有个5度就面临生死挑战了吧？你看看咱家是不是冷了啊？我看着就是冷了。像这个的话呢，只能等春天让它再度复发了。”要是复发不了，这个就是嗝屁了，其他的没啥，还是需要一定光照的啊。下个臭宝，老花叶，六月雪掉叶，缺光，缺光，宝贝儿，六月雪这玩意儿你得卯足晒，它跟金鱼吊帘不一样，你旁边放一个金鱼吊帘，没有光，是吧？半阴半阳的，它长得挺好，那六月雪就不行了，喜欢大日照，好吗？没有光照它就爱掉叶。老花叶，我这铁线莲咋的了？平时一直放到室外，广东，你这个感觉像立窟了呀，宝儿，你这个。铁线莲立窟了，你这个冷的时候要深埋一下，让它憋一憋侧芽，你别到时候，你们那边是不是冷啊？我不知道广东现在气温如何。像铁线莲的话比较皮实好养了，但是容易得立窟，一般入秋之后就要深埋一下，就是埋得深一点，让它憋一些侧芽出来，上面这个枯了以后它会长一根新的。咱昨天拍的那个视频里边也是，是吧？说老花叶你好，垂丝茉莉有很多黑斑，还长了毛毛，这怎么回事？这就是黑斑病了，炭疽病了，还是有点积水闷根，有点缺光。宝贝儿，你这个稍微给一些光照，略干一点再浇水。你现在就是积水闷根，通风差，潮湿闷热不通风，就那种感觉。所以说呢，就有点这种意思了。现在怎么办呢？先控水，然后呢用多菌灵或者是三座铜之类的一些个杀菌药去喷试一遍。我们家也有那种粉色的那个小粉帽和那个嘧啶核苷类的抗菌汁、抗菌素都可以哈。他说：“老花叶，请教一下，天竺葵叶这个杂交出种子吗？天竺葵这个东西就是都是可以杂交的。你像这个猪，野猪跟家猪都可以杂交，它只要同一个科属的都可以去授粉去杂交。有时候你像野外有很多品种，你就咱打个比方说哈，比方说 A 草跟 B 草杂交出来就成了 C 草，它就成了一个新的物种，这个不一定，好吧？所以说呢，这个完全可以自己去尝试。”有很多的呢，你像日本那边尽量的是用一些药物来诱导这个植物的芽变变异。你像咱们中国呢，更多的也是在学习西方国家或者学习一些个其他欧洲国家，也会自己呢就是用一些个温度啊，或者说是让它自然的一些个变异，也有是在大自然界里面经过杂交的一个变异，这个很多种哈，这个完全行得通，可以尝试。这个老黑你好，想问一个钻牛角尖的问题，这个干养根底层原理能不能解释一下？我想从植物细胞层面去理解长根的原因。穷人家孩子早当家，你从这个细胞上面理解这个原因，你这个东西真的有点钻牛角尖。你就这么想吧，植物在略干一点的时候，它会自己下达一个指令，哎，我没有根了是吧？我这个根找不着水了，它会自己刺激自己，会分泌一些个特殊的东西出来，刺激自己去长根，就跟咱们人一样。你就打个比方说，你饿了，你大脑会给你下达命令，我饿了，你开始各种找吃的，给你整急眼了，啥都吃，对不对？所以说植物也是一个道理，略干一点它会去长根，这是一个生物的本能。植物在缺光的时候会徒长，这也是一个本能，就是它有一个趋光性嘛，就像飞蛾扑火等等一系列的，这是它的一个本能，大自然界的一个本能。你要从底层逻辑上面来说的话呢，就是说细胞当接触不到水分的时候，会把自己现有的这些水分和营养用来自己分裂，然后去把那些个老的代谢了，让这些新的去长根。你看会长毛细根，长得很细一条的出去，它不会说它长得很粗的出去，它会把自身的营养压榨出来，长一条很细很细的毛根去找水，明白了吗？宝，这是底层逻辑了。我不知道专不专业，反正是理论就是这么个理论，但是现实也是这么个现实，经验也是这么个经验。但是人微言轻，说了不一定对，因为拍氧化视频1000多个了，拍1000多个被骂了1000多个，每个评论里面都有被骂的，然后尽自己努力就完了。好了，希望花友们在养花的时候呢，钻牛角尖呢是一个好事哈，真的是好事，希望花友们不要太拗就行了。我是老花一，养花最专一，其他有问题视频留言，拜了。